继续来看，由联合报系和中信金慈善基金会联合主办的第六届联合杯全国作文大赛上午进行了决赛，这些考生都非常有信心，认为他们一定能拿到好成绩。天空下起大雨，考生们一早不畏阴雨，纷纷走进考场。这场由联合报系主办的作文比赛，今天决赛分成北、中、南以及金门四个考区，共2730个人参加。他们都是从初赛30000多人当中脱颖而出。进入决赛之后，考生们都显得很淡定。总共几个人？七个。没有，还好。还好，就是抱着来试试的心态。天天上来训练作文的能力。十二年国教走的是多元入学，让学生们必须加强在课业以外的能力。而像这样的作文比赛，对于将来多元入学也可以有所帮助。作文的这个考试一直是大家非常重视，最近这个监察委员还在强调哈，说这个作文能力应该要被这个国家重视啊。所以相信在未来，不论是怎么样的多元入学的方案里面呢，作文能力的提升，还有作文的成绩，对他的升学是绝对有加分还有帮助的。这次的作文比赛，每组会选出前5名以及30名佳作，学生们磨刀霍霍，振笔疾书，就是想要能有一个好成绩。UDN TV 陈廷瑜、卢维忠台北报道。